五星级大厨都不会告诉你的15道家常菜做法。第一道，很多人到现在还以为啤酒鸭就是直接用鸭子煮啤酒，那我告诉你这样是错误的。今天我这个做法你可要看好了。每个星期我至少给我三个儿子的老婆做两次。首先油热下入姜片，然后直接倒入鸭子。新鲜的鸭子是不需要焯水的，开小火慢慢的煸炒，把它的油脂炒出来。明人不说暗话，我就想要一颗小红心，十分感谢。放葱姜、花椒、八角、桂皮、香叶、干辣椒，小火翻炒，炒出它们的香味，再放一勺生抽，少许老抽，继续的煸炒，炒至均匀上色，加入一罐留着中秋喝的啤酒，再来适量的清水，放一勺盐，一勺白糖提鲜，扣盖小火炖40分钟，最后加一勺鸡精，大火把汤汁收至浓稠，撒上青红辣椒，随便的翻炒两下就可以出锅了。这个时候你可以睁大眼睛闻一闻，是不是很香？喜欢就赶紧分享给你做饭的那位吧。第二道，家里有小朋友的，勤快的宝妈都会经常做这个山药瘦肉汤，健脾养胃，营养丰富又好喝。水里倒入山药，先煮15分钟，放入姜丝和新鲜瘦肉煮熟，最后放点青菜，调味加盐和胡椒粉即可。这样做的山药瘦肉汤，汤鲜味美，山药软糯鲜香，孩子连喝3碗都不够。第三道，很多人把这种杏鲍菇买回家都不知道怎么做才能好吃，下次就像我这样做，做法简单，比大鱼大肉都香，记得收藏哦。先把杏鲍菇切成厚厚的薄片，再切成均匀的细丝，锅中水开，放入杏鲍菇，烫的时间不要太长，1分钟左右捞出，碗里打2个鸡蛋，搅拌均匀。我每天都会分享做菜小技巧，喜欢您就留个关注吧，以后想吃不会做的时候，随时都能找得到我。碗中放生抽、陈醋、蚝油、白糖、少许淀粉、一勺清水，搅拌均匀，调成鱼香汁，油热下葱姜蒜。一勺豆瓣酱，小火炒香，炒出红油，倒入青红椒、木耳丝，翻炒至转生，再下杏鲍菇和调好的鱼香汁，开大火翻炒均匀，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鱼香杏鲍菇好吃又下饭，学会了，您也回家试试做吧。第四道，五花肉别老是红烧或者粉蒸，今天您试试这个香酥五花肉，酥脆好吃不油腻，大人孩子抢着吃。准备2块钱五花肉，不用去皮。改刀切成大小均匀的块，全部切好后放入大碗中，给它腌制一下，放入大块的葱姜、盐、鸡精、胡椒粉调味，少许的料酒去腥，生抽、蚝油提鲜，再来少许的老抽调色，最后放入孜然芝麻辣椒面，给它抓拌均匀，腌制30分钟。不知不觉已经分享了几百道家常菜了，你一直还没有给过我小红心呢。家里8个妹妹都要上大学，实在是压力山大。今天这个视频，您就给我一个免费的小红心鼓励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腌好后再打入一个鸡蛋，再次抓拌均匀，最后再放入半勺玉米淀粉，不用太多，薄薄的一层口感会更好。再加入少许的食用油锁住水分，油温6成热，一个下入五花肉，下锅以后先不要搅动，让肉条有个定型的时间。定型以后，咱们用勺子轻轻推动几下，让它受热均匀，大约3分钟左右，全部炸至金黄酥脆，捞出，油温升至7成热，进行2次复炸。这个就是五花肉酥脆的关键，复炸30秒就可以出锅了。五花肉你在家就像我这么做，焦香酥脆，真的老好吃了，喜欢你也试试吧。第五道，天气越来越冷了，给家人做一锅白菜猪肉炖粉条，配上大米饭，真的是太香了。油热放五花肉炒出油汁，加葱姜蒜、八角、干辣椒炒出香味，放料酒、生抽、老抽，继续炒出酱油的香味，放入大白菜，把大白菜炒软，加适量清水，放点家人爱吃的豆腐，扣盖炖10分钟，调味加盐、鸡精。胡椒粉13香，放入提前泡好的粉条，再次扣盖炖5分钟，再来一把蒜苗，一周吃8次都吃不腻。第六道，很多人都搞不清楚，蛋炒饭到底是先炒蛋还是先炒饭的？今天就教你最正确的做法。碗里打入3个鸡蛋，把蛋黄分开，先把蛋黄淋在米饭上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油热倒入米饭，炒断米饭的水分，放香肠、红萝卜、虾仁，把鸡蛋清也倒进来，调至蛋清凝固。最后加点酱油、鸡精、胡椒粉，这样炒出来的米饭简直太香了。第七道，很多人都不知道，秋天的萝卜赛人参，拿来做成萝卜肉丸子，简直是好吃到没朋友。首先邻居地里的白萝卜去皮，皮不要扔，再把萝卜切成均匀的细丝，搭配点红萝卜，撒一把盐，双手拌匀，腌制变软后，加清水洗掉多余盐味。有的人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他会默默的点个赞，这样的人可爱善良，还非常的有爱心，不像有些人看看就走，一点爱心都没有。切记一定要攥干水分，
再放五毛的猪肉馅，打两个公鸡蛋，大葱花，盐鸡精，一勺面粉，一勺淀粉，左手抓拌均匀成我这个样子。取一块团成小丸子，油温四成热，下锅小火慢炸到八面金黄即可。嘎嘎，好吃，太香了，学会你也做起来吧。第八道，很多人都吃过粉蒸肉，但是自己在家总做不好，那是因为你的做法不对。八块一斤五花肉切成薄片，切好后加葱姜料酒，一勺生抽，少许老抽，一勺豆瓣酱，抓拌均匀，腌制半个小时，加适量蒸肉米粉，继续抓拌均匀，让蒸肉粉包裹着五花肉，再加点凉水抓拌成这种微微湿润的感觉。笼底垫几块红薯，铺上肉片，上气蒸40分钟，也可高压锅20分钟，撒上葱花点缀，香喷喷的粉蒸肉就做好了。想吃你也这样做起来吧。第九道，谁能想到把鸡蛋倒进洋葱里，出锅瞬间就成了一道大人小孩都爱吃的美食。洋葱不要总炒着吃了，今天分享一个新吃法，洋葱像我这样对半切开，不要给它切断，四面八方都给它切一下，切成我这个样子，像朵莲花。碗中打入四个鸡蛋，加勺盐，增加底味，还可以使鸡蛋液快速凝固，再加入 1.5 倍的温水。有些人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他会悄悄的点个赞，这样的人太可爱了。撇去浮沫，蒸出来的鸡蛋才会细腻光滑。再倒入洋葱里面，水开上锅蒸10分钟，关火焖3分钟，最后放葱花，浇上热油激发香味，再淋上少许生抽，这样做的莲花蒸蛋葱香四溢，滑滑嫩嫩，好看又好吃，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十道，如果你家孩子睡觉经常容易出汗，那你可以多煲这个绿豆排骨汤。首先八块一斤的排骨剁成小块，冷水下锅，加料酒去腥，煮出血沫后给它捞出，一定要用热水清洗，千万不要用冷水，要不然酒炖不烂。洗净后转入砂锅，放入泡好的绿豆，来几片姜，加入适量我家的自来水，扣盖煮40分钟，调味加盐，撒点葱花即可。这个季节多喝这个汤非常适合，可以放冰箱里放几个小时，那样吃起来会更过瘾。第十一道，清蒸鲈鱼到底是先泼油还是先淋汁，很多人都做错了。今天这个做法做出来肉质滑嫩，非常好吃。八块一条的鲈鱼，打上花刀，碗中加葱姜丝，一勺盐，少许高度白酒，调成葱姜盐水，放入鲈鱼浸泡10分钟，这一步能把鱼腥味去掉，使鱼肉更加洁白鲜嫩。锅中油热，放洋葱丝葱姜炒香。每天都在分享简单的家常美食，你就留个关注吧，以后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接着倒入一碗黄河水，少许白糖提鲜，一勺蒸鱼豉油，这是饭店都在用的蒸鱼汁，蒸锅上气蒸8分钟，然后淋上炒好的料汁，放葱花，浇上热油激发出香味，这样做的清蒸鲈鱼肉质鲜嫩，入口爽滑，想吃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十二道，你知道一碗好喝的酸辣汤是怎么做成的吗？这个汤你要是学会了，保证全家夸你是大厨。首先把嫩豆腐、胡萝卜、黑木耳、火腿肠切成丝，金针菇和香菜洗干净切成段，全部一起放盘里备用。油热倒入葱姜干辣椒炒出它的香味，再沿着锅边喷入一勺香醋，然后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放一勺生抽，大火烧开后把葱姜干辣椒捞出来，不要加盐胡椒粉调味，然后下入水淀粉勾芡，再淋上三个鸡蛋液，最后倒入提前备好的配菜，轻轻的搅动它，烧开后就可以出锅了，一碗非常好喝的酸辣汤就做好了。第十三道，今天用鸡胸肉做了孩子爱吃的糖醋里脊，酸酸甜甜的，特别好吃。把鸡胸肉切成我手指粗细的长条，放入盐、料酒，一个我下的蛋，抓拌均匀，腌制20分钟，再放两勺淀粉，用你性感的小手抓拌均匀，让每一块鸡胸肉都能均匀地裹上面糊。锅中烧油5成油温，下入鸡胸肉，炸至外酥里嫩后捞出控油，碗中加番茄酱、白糖、米醋、水，糖醋汁就调好了，锅留底油，倒入糖醋汁，熬至浓稠后放入炸好的鸭胸肉，翻炒至每一块肉都均匀裹上糖醋汁，撒上黑黑的白芝麻，这样做的糖醋肉酸酸甜甜，特别好吃。第十四道，你们是不是很久都没吃过这道油豆腐炒肉末，每一个都裹满了汤汁，咬一口满嘴爆汁的下饭菜。首先两块一斤的油豆腐剪个小口，方便入味，起锅下入5毛钱的肉末，给它给炒出多余的油脂，下拍蒜小米辣，少许老抽，炒香炒上色，再倒入适量清水，调味加盐鸡精、生抽、蚝油，再下油豆腐，每天都在很用心的教做菜，留个关注吧，想吃不会做找我准没错。等豆泡都吸满了汤汁，再淋入少许水淀粉收浓汤汁，撒上一把蒜苗即可开吃，咬一口满嘴爆汁，做法简单又好吃。第十五道，我告诉你啊，很多人都喜欢吃这道爆炒猪肝，但是在家总是做不好，因为你一开始就搞错了。今天就把这个好吃又简单的做法分享给你，
首先将猪腰切成薄一点的片，猪肝我们倒入啤酒清洗，这样才是去腥的关键。洗好后再用清水给它冲洗干净，加盐、鸡精、胡椒粉、蚝油、生抽、老抽，再来一勺淀粉，用我家筷子搅拌均匀，油热下姜蒜也山椒煸炒出香味，再倒入腌制好的猪肝，一定要开大火不停地翻炒，炒到八分熟的时候再加入韭菜翻炒20秒即可，这样炒出来的猪肝鲜嫩又入味，实在是太好吃了。